师、各位牧师我们立法院刘委员县议会饶议长，还有看到我们的惠美议员，我们县府的各位局处长与会的各位弟兄姐妹各位牧者同工，平安。爱好，好南无波罗那萨利嘎嘎。希望咱大家麻烦们大家以参加到祈祷早餐会咯，南无，好来。加把加来马布了，那大力马门，那咱第二杯马上。Intama pia, inabayang, ipaliwagasku, semagalan. Kau paksa taisis an mihumisang. Sai kin hai jang. Manas kau, isai jin pasadamu. 不只是用4种这个原住民的母语来问候也都告诉大家我这个不同族群的名字了今天真的很开心，可以再一次来参加我们这个祈祷早餐会当我们从世人的标准来看待台东，它是微小的、软弱的、落后的，但是当我们用属灵的角度，用神的眼光来看台东，它的应许是起初微小的，终究必胜发达；软弱的要变为刚强，再厚的要将在前面。这4年，台东有很大的改变，能见度和高度都不一样。尽管台东的财政还是极度的困难，尽管大环境非常的恶劣，而且台湾的民主已经发展到一个高度本位主义，政府不断的妥协讨好那么有时候让我们很担心一事无成，看起来是必然的结局，但是台东却能够不断的来经历神的恩典，突破困境，向上提升。我们都亲眼看见这4年台东怎么样从一个最贫困的地方变成10大幸福城市。我这些年受邀来参加这个祈祷早餐会，每一年我都觉得有好多的见证的成果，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一起来感谢荣耀神。去年来到台东的观光人数已经到达600万人次，跟4年前我上任的时候比较起来，1年增加了快200万人次。这些观光客带来了庞大的这些商机台东的民宿、饭店真的如雨后春笋。我们的商家营业额，全台东的商家的营业额，他的民间的投资，台东人民的存款，台东创造出来的就业机会，都是台东历年来的新高，都是台东历年来的新的纪录。其中人民的存款在这4年增加了200亿，增加了200亿。其实这个就是一直是政府存在的目的，怎么样让台东的人民能够过更好的生活？我们刚刚讲，虽然财政是极度的困难，但是过去的这4年，台东县政府发包的工程，我请他们去算了一下，竟然超过100亿，这是过去任何一届县长的将近3倍。所以不管道路、桥梁，不管整个环境的改善美化，光是我们改建新建的桥梁就10座，
你看太平溪上丰里桥，现在我们在改建开封桥，在资本的协商桥，在延平的松风桥啊，在这个东海岸线的渔桥也好，在南回线我们的嘉南桥、拉湾桥，我们的这个西浦桥，光是桥梁我们做这么多，我们帮乡镇施工所开始整平我们的道路。最近统计告诉我，现在我们已经做了132公里的道路的整平，啊，所以这样的成果让整个台东的环境大大的改变，啊，我们的连外交通，你看今年6月普悠玛号要通车，接着下来我们台东到潮州的南回的电气化马上要动工，我们的南回公路啊也接续在全面性的拓宽，在可以预见的未来，这一些重大的连外交通工程，要再进一步推升台东下一阶段的这个提升，所以整个台东现在变成是，从过去我们苦无就业机会，我们的年轻人必须要到外地流落到外地去，人口不断的流失，到现在台东到处缺工，这些企业主在跟县长抱怨为什么找不到员工，这是多么大的转变，这根本是在过去是没有办法想象。我真的要说，台东有神的同在。如果你在4年前问我，县长，这个4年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台东今天这样的荣景，4年前我会告诉你，那是不可能的代志啊，别开玩笑。但是4年下来，我真的经历过这一切，我心里面有很深的体会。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承认人的不足，人的微小，很谦卑的把主权交给上帝。我们去寻求他的旨意，我们只要确保我们手上要做的工是合神心意的，然后我们顺服，接着下来就是英文讲的 "You do your best, God will do the rest"。当我们尽我们全力努力去做的时候，很多看似不可能的，很多一个又一个的不可能的任务，神就帮我们成就。这个就是过去4年台东的经验。各位弟兄姐妹，我想我们都清楚，这样的一个成就，当然不可能是县长一个人。今天我们县府的局处几个重要的业务单位也都来到现场。过去这段时间，怎么样去打造一个真正高效能、可以服务人民、有竞争力的县府团队，一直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工作。所以小燕花很多时间在为县府的同仁祷告。刚刚立委传道讲到的，立委主席讲到的这个县政的晨祷会，每个礼拜最常祷告的项目之一就是求主要恩膏县府团队能以基督的心为心，如新酒装在新皮袋，大有功效。赐给县长、副县长、秘书长跟20位局处长够用的体力和智慧，合力打美好的仗，释放和睦的恩典。台东必要得着耶和华所命定的福，成就神的旨意。这样的祷告带来不一样的县府团队。我还很清楚的记得，4年前我刚上任的时候，我到各个局处去听他们做简报，每一个局处告诉县长的就是我们的工作太多，我们的人不够，我们的经费不够，全部都是抱怨，几乎没有例外，每一个局处告诉我都是这样。去年我再做一次，我想4年来我要再走一次局处，听听他们这次要跟县长报告什么。
每一个局处告诉我的是，县长，我们想多做一点事，我们提出了这样的创意，我们觉得这样还能够为台东、为人民做更多的事情。我非常感动，我一听，哇哦，这个团队改变了。现在的这个团队是没有看到自己的不足，心里面想到的是，我们怎么样再多走那1里路，多为台东尽一点心力。这个现在这样的团队，就是台东县政府创造奇迹、创造不可能任务的最坚强的团队。台东为什么能够有这么大的改变？因为我们依靠的不是势力，也不是我们的才能，而是那位超越蓝绿、供应我们一切需要的上帝。台东之所以这么蒙福，是因为众教会经常为我们代祷。在这里，我还要再一次，特别是我们新任的警察局局长啊，也特别第一次来到我们这个早餐会，我要再一次恳求大家为台东的酒驾、未婚生子、青少年吸烟、高离婚率、高中辍生这些事项，为我们来祷告。台东的幸福还要再升级，其实我是有信心的，但是我们需要更多优秀的公民。我们也盼望教会变成是培育我们国家优秀的人才、公民最好的地方。基督徒是改变世界的光和盐。感谢主赐给我们这么多相爱、合一又遵行神命令的基督徒在台东。台东的兴盛富足荣耀，绝对还要再大过先前的。罗马书15章13节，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